我们来看看同学提到的关于群组的部分如何把它做解除。那例如呢，如果你选了这个范本，预设这个范本的文字它本身是一个群组，所以我们点到它之后呢，您可以看到在右手边这里它有出现一个组合的属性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来这边按一下这个地方，这里是组合，右手边这个就是取消组合，所以我们把它按一下之后，现在这两个群组就已经分开了，所以就可以针对这个部分来个别修正文字的内容。